诸位同学，大家好，请看《感应篇》第86节啊。这一节呢，也只有两句：强取强求，好亲好夺。这个注解里面，前面两段很重要，也很有意义。什么叫强取、强求呢？分所不当得，而必与得之为之强。分是本分，你本分里面不应该得的，这个里面的范围就非常广了。把名闻利养、五欲六尘都包括在其中。你不应当得的财富，你一定要得到；不应当得到的地位，你也一定要夺得。这个都叫强，凡是属于这类的。其实，这合不合乎因果的道理呢？决定不符合。如果这个事情是真的，命里没有的，我一定要得到，真的会得到了，因果定律就被推翻了。不但佛法给我们说，事处世间的行深，一切宗教里面的神圣，无疑不是赡养因果的真理。那么换一句话是，你本分不应该得的，你现在勉强一定要得到，你果然得到了，还是你命里所有的。换一句话说，所谓分所不当得了，是你现前。换一句话说，比如说财富，财富你命里面有，不是你现前得到的。也就是说，时节因缘没成熟，你偏偏在这个时候争取，你得到了，你所得到的财富可能是10年之后、20年之后、30年之后你会得到，你现在不过是提前拿到而已，依旧是命里所有的。所以谚语有所谓言，命里有时终须有啊，命里无时莫强求，强求也强求不到。世间自古以来，中国外国强求的人太多太多了。如果100个强求的人，100个人都得到了，那这似乎是有道理的。100个强求的人，真正能得到的1-2个而已。可见的这不是真的。我们从这个地方很冷静地去观察，
啊，《了凡四训》里面给我们说得很清楚啊。对于因果的道理，因果报应事实的真相，说得很透彻，举了许许多多的例子。我们应当把它参透啊，然后祈求的这个念头自然就卸掉了，啊，就没有了。那么这是强的意思啊，勉强的意思啊。底下又说，一人共我欲取，一我干人欲求。啊，别人供养我的，这是取；我求助于别人，这是求，都不能够勉强。佛法给我们讲的随缘随分啊，这是真正明理的人。这一轨迹暗取越亲，以势力明取越多，如此得来自难消受啊，将彼并其本有者而失之。这个话讲的真是不虚啊！啊，以你的阴谋、诡诈、欺骗而得到的，这是亲。啊，侵略别人啊，以你的势力、你的权力啊、你的地位明目张胆啊夺取的，这些事古今中外，尤其是现代的社会，几乎成了普遍的风气了。能够强取强求，能够侵犯别人、夺取别人，社会上尊之为英雄好汉，大家都佩服，他行，他有办法。没有想到你夺取来的一时啊，你能够享受几天，祸患就在后面。我们看到的祸患是你犯罪了啊，你被判刑了。在佛法里面说，这是现报啊，现报完了之后还有后报啊。啊，现报佛法里面用个比喻叫花报啊，好比是开花了，花开后面有结果，果报。这些人在花报里面，我们所看到的很不好啊。可是世间人不知道警惕啊，果报都在三途，地狱、恶鬼、畜生啊！啊，人实在讲迷惑颠倒。
不知道因果之可畏。借着他这里举了许许多多的公案，我们一般人讲的故事啊，第一条，正宣曰：“欲观前之为无，人所共爱，事所必争。”祸患无穷啊！这不比要很高深的学问，也不比很广的见识，只要我们冷静去观察，都在我们眼前。中国人造字，古人造的文字，文字含着有高度的智慧啊！你看钱，钱是会意啊，在六书里面它属于会意，你仔细看看那是什么意思啊？这边是金啊，金钱啊，那一边是戈，戈是武器啊，不是一个戈，两个在相争啊，这叫钱啊。换句话，钱的意思就是为了财富而斗争。你说这个东西多么可怕！那所以古人造这个字，让你看到这个字，你就晓得赶快远离、避开啊，这是祸害啊。不是好东西啊！即使在我们佛门同修当中，有些人虽然学佛了，名利还没有放下，兄弟姐妹还为了财产、为了遗产上法庭。六亲不认呢，只认得钱。实际上钱他也没有真正认识，他真正认识了，他就不争了，他就放下了。所以想想是这东西多可怕！我们中国古代的老祖宗有智慧，真有学问。遗留给后世子孙真正的财产是智慧，是经验教训啊，表现在文字符号之中啊，让你看看你就觉悟，你就体会到了，你就懂得怎样生活，怎样处事待人接物，才能够得到真正的幸福。印祖，印光大师观察现在世间人缺少智慧，这些智慧符号摆在面前，
看不出他的意思。所以依旧是迷惑颠倒。想错了，做错了，结果是不善的。结果是悲哀的。于是极力提倡因果的教育，他用《了凡四训》、《感应篇》、《安世全书》、用这三种东西做教材啊，教导初学。了凡四训是教我们认识因果的道理与事实真相。感应篇帮助我们辨别是非邪正，使我们有一个断恶修善的标准。先教给我们立足于人天道，不至于堕落三途。这是诸佛菩萨对一切众生真实慈悲的教诲。然后再进一步帮助我们破迷开悟。安世全书世间人沉迷在杀生好色上口福的欲望不能够克服贪吃一切众生肉感召来世间的刀兵劫，我们现在讲战争、人祸，从哪里来的？从杀生吃肉来的。所以佛劝人不吃众生肉。如果你说没有肉食我们这个身体得的营养不足。诸位昨天看到许哲居士，他昨天皈依的101岁了，一生素食他是属于叫胎里素一出生闻到荤腥他就呕吐他有强烈的反应，所以一生素食
中年以后，生活越来越简单了。昨天你们听他自己说的，他一天吃一餐，就是生菜。那个生菜煮一煮，炒一炒不好吗？太麻烦了，浪费很多时间的。生活越简单越好。我过去跟李炳南老居士，李老居士30多岁呀，才开始学佛。他学佛没有多久，就素食了。而且也是一天吃一餐。他跟许居士不一样。他吃的不是生菜，是煮熟的。他的生活非常简单。他一个小锅，带把的，带把的那种小锅，锅碗都是一个。为什么呢？省麻烦嘛，要洗，一道洗完了，这锅碗统统洗干净。他是山东人，喜欢吃面食，所以生菜啊下面，一餐饭10分钟就够了，不浪费时间呐。我在台中看到他那种生活方式，我就学会了。我在台中住10年，其中有5年的时间，我学习李老师的生活方式，一天吃一餐，我也买了一个带把的小锅，那么我煮这一餐饭需要多少时间呢？5分钟。5分钟水就烧开了。米，我们都很喜欢吃，大陆叫挂面，台湾叫线面，很细的，这营养好。放到开水里面一滚，然后火就熄掉。这个菜也不必切，掐断之后放在里面，锅盖子盖起来，5分钟它就焖好了，所以用的燃料很节省呐。一餐饭10分钟就解决了。我们看到这位许哲居士，他比我们更简单，他完全吃生的，我们仔细看呢，他家里有没有厨房呢？有，厨房里面干干净净，一尘不染，就知道他厨房大概烧烧水的。人家活了101岁。你们大家昨天看了他的身体，这年轻人呢，所以他跟别人介绍，他说我是101岁的年轻人。昨天请他表演打坐，你看他双盘动作都快，做的姿势多么标准，是在
讲堂里面不太方便，啊，没有要求啊，翻几个跟斗给大家看看。啊，你看人家耳目聪明，啊，看报纸看那么小的字，不需要戴眼镜，啊，非常喜欢读书，啊，常常读书读到两三点钟。忘了睡眠的时间，他睡得很少。工作量绝不亚于现在任何一个年轻人。啊，每一天还要到处去奔波，照顾那些病的人，啊，穷苦的人，帮助他们。一般人去看他，要预先约时间，不约时间，不知道他到哪里去办事去了。啊，由此可知，我们平常所讲的健康啊，维生素，在他全是假的，他没有这个概念呢。啊，他一餐吃生菜，油盐酱醋通通没有，他都不吃。啊，糖也不吃。几十年如一日啊！啊，我们一般人身体缺少这一样，缺少那一样，这身体会产生毛病。人家什么都不要，身体那么健康。啊，我们如果不吃盐、不吃油，马上问题就来了。啊，它可以不必要，这是什么个道理？佛法里头有一句：“一切法从心想生。”你心里想着：“哎呀，我盐没有吃盐，恐怕身体发软了。”哎，身体就软了，就不行了。从心想生嘛。他心地清净，他什么都不想啊，所以人家这个身体完全回归到大自然啊。我们不吃油、不吃盐、不吃糖啊，这个身体养分就缺乏很多，这就有病啊，身体就不健康啊。那你仔细看看牛羊，牛羊天天吃青草，他吃什么油啊？他也没有吃糖，他也没有吃盐，他身体很健康啊。从这个地方证明佛所讲的一切法从心想生是决定正确的。我们一天到晚胡思乱想，所以把个身体搞坏了。想的时间太久了，养成习惯了，变成习气了。啊，稍稍缺乏一点，这身体一检查，毛病就出来了。可是可以回头，只要你有决心。啊，慢慢的改变我们的生活习惯。改变我们错误的认知，啊，恢复到自然，身体自然就健康长寿了。啊，所以我看到他，我对于佛家讲的那个富贵的意思，了解得更深入、更透彻了。啊，许许多多人
对富贵两个字的认识不清楚，狭义的解释。所以说到佛家的富贵，大家都摇头。但是现在说佛家富贵，大家还能够相信，为什么？出家人都很富有啊，住的是宫殿房子啊，比一般人是好啊。可是释迦牟尼佛那个时代，那富贵从哪里想起？三衣一钵，日中一食，树下一宿，天天出去托钵，那个富贵我们怎么讲法？看到许哲居士，我们明白了，富是你物质生活不缺乏，一天吃一餐够了，不缺乏，这就是富足啊。富是知足啊，贵是受到社会大众的尊敬，不一定有地位，不一定有权势，大家都尊重你，这是贵人。不但大众尊敬，千年万世，只要提到你这个人，人人都尊敬，这是真正的富贵。帝王将相所不及，没有法子跟你比。这一些是宇宙人生的大道理，我们要细细去参究，明白了要认真努力学习，把这个竞争念头要化解掉，欲望不但要降低融化，没有了，你昨天看这个许哲居士，他的欲望没有了。昨天我们讲四十八愿，讲到不计这个身愿，恒相应，我执放下了，我执放下了，最低限度是证虚脱凡果，虚脱凡是位不退也，决定不会退到凡夫位，三不退里头他得到位不退啊，所以他相信老天爷会保佑他，他有这个信心啊，我们要有信心，佛菩萨会保佑我们啊。如果你我没有放下，佛菩萨想保佑你也无能为力，为什么呢？不相应，必须破我执，跟佛菩萨才有一条管道相通，才能得感应，这个道理要懂啊。那么身是什么呢？我昨天说得很清楚，身是工具，不是我，是我为一切众生服务的一个工具，把它当工具看待，不要把它当作我。我是什么呢？虚空法界是我，一切众生是我，我用这个工具来成就我，来服务于我，这就对了。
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